本期3个恐怖小故事。故事1：看不见的牵绊。这是女主在餐厅工作时遭遇的诡异事件。女主有阴阳眼，经常能看到顾客身上带的脏东西，但她却从来没有对任何人说过自己见到的。一个是说了别人不信，二是怕被人当成傻子。这一天正在忙碌的她突然发现后厨来了一个小女孩。ここはね、来ちゃいけないところなのよ。だってアリサ、お母さんと来たんだもん。じゃあアリサちゃん、お母さんのところに戻りましょう。当时的女主只觉得这个女孩与众不同，却没太在意。但是几天后，女主上班时发现自己忘带发夹了。一位新来的同事好心的把自己的发夹借给她。当她接过发夹的瞬间，她又看到那个女孩了。这次她出现在他们的更衣间，而且只有她自己能看到。女主突然发现自己上次看走眼了。再看这个女孩表情幽怨，女主瞬间有种很不好的预感，说不出会发生什么的那种。之后在工作的时候，她突然就被这个女孩拽住了，并一个劲的哭，说什么还给我，快点还给我，那是我妈妈的东西。所以当她下班后，她立刻把这发夹还给了这个女人。只是这个女人因为剪了短发，说自己以后也用不上了，所以就送给女主吧。听到这，女主不干了，这东西要是在自己手里，那女孩不得天天缠着自己啊，可说自己不要吧，又像嫌弃新同事的东西一样。于是女主就把女孩的事对女人说了。起初女人是不信的，可当女主能准确无误地说出女孩的名字和一些情况后，女人信了，因为她确实有个孩子夭折了。而后两人聊了很多，女孩的母亲说自己以前确实经常戴着这个发夹，所以女孩在世时，她对自己的记忆可能全都是自己戴发夹的样子吧。说着说着，女人突然哭了，然后戴上了那个发夹，并嘲讽自己真是个不称职的妈妈，居然不了解自己女儿的心意。女主听到这立马劝道，让女人别多想，因为如果女孩听到她这样说自己的话，她可能会很伤心的，因为她是爱她的呀。很久之后，两人一同离开餐厅，出来的时候，女主又看到了女人身边的女孩了。只不过当她叫妈妈的瞬间，女人也突然似有所感的转过身四处寻找。只不过她没有阴阳眼，她见不到一直留在自己身边的女儿，所以最后她只能离去。只是女孩走了不远，突然转身朝着女主挥手再见。故事到这就结束了，很感人的一个小故事。女孩虽然离开了她深爱的母亲，但却选择以另一种形式留在她身边守护着她。虽然她母亲看不到，所以这算是怎么个事呢？故事2：给父亲的一封信。又是一年的圣诞节，看着别人家小孩都有父母的陪伴，男孩很是羡慕，因为他的爸爸在他很小的时候就意外过世了，而他的母亲又因为要负责养家，所以整天都是没日没夜的忙碌着。男孩家有个小餐馆，男孩放学后也都会过来帮助母亲干活。可是这天正在忙碌的女人忽觉自己身旁有人，但再朝着那里看去却什么都没有。还是这天晚上，男孩却遭遇到灵异事件了。晚上要睡觉的时候，他突然发现门边站着一个身穿白衣的人。一开始他还以为这人是传说中的圣诞老人呢，再看这人一身白衣，明显就不是。于是男孩被惊，立刻转身，同时还默默地告诉自己，只要自己闭眼默数5个数，他就会消失。可等男孩数到5后，这人不但没消失，还朝着他走来了，并在之后，在男孩的惊恐中，他还轻抚男孩的头。第二天，当男孩把这件事告诉他妈后，他妈笑了笑，根本没信，还说男孩就是做噩梦什么了。男孩听后很不开心，只说自己还闻到一股很大的烟味呢，那味道自己很熟悉，只是一时想不起在哪闻过了。听到这，女人有些在意了，再联想到那人还摸男孩的头，女人下意识地看向老公灵位，同时还把她老公经常抽的烟拿过来给男孩闻。男孩闻了一下，确认就是这个味道。到这女人才敢确认，那个突然出现在儿子房间的人就是她老公男孩他爸。お父さん、そのタバコが大好きだったの。昨日ね、お母さんもお父さんの気配感じたの。その匂いもした。说到这，女人一下就哭了。她说她爸还是在意他们的，她是知道自己不能陪他们过圣诞，所以才特意过来想向他道歉的吧。没想到自己鲁莽的举动吓到他儿子了，
而此刻男孩坐在那里看着母亲哭着，听着他说着，一时间心里很不是滋味。不过在回想起昨夜的事，他忽然觉得即使他爸去世了，但他还是会一直守护在他们身旁的。天国へ手紙を届けられるなら。はい、ごちそうさまでした。戦略、お父さん。はい。僕たちも頑張っています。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くじけそうになることもたまにあるけど、そんな時はお父さんのことを思い出すようにしています。これからも僕とお母さんのそばにいてください。ありがとう。故事到此结束。温情故事看多了，人容易变得感性，还是给你们讲个恐怖故事醒醒脑吧。那么故事3，死者去的地方。这又是一个发生在医院中的故事。那个时候女主是一名护士，一天晚上值班的时候，一个新来的小护士突然急急忙忙跑过来，见到这女主立刻起身，连忙问她是哪间房，有突发情况吗？可听到的却是小护士表示，就在刚刚，她听到从用品室中传出的奇怪声音。女主听后有些奇怪，然后就随着小护士去了用品室，结果发现这里有一个忘记关掉的电风扇，所以她觉得小护士听的声音一定是这个。可小护士明显不信，并且那个眼神就仿佛在说，你可别骗我啊，我可是读过大学的。再看女主关闭了风扇，女孩对她说，女主显然是听不进去的，还与赶来的护士长一起斥责了小护士，说做护士了，除非遇见特别紧急的事，否则是绝对不能在走廊里跑的，这样会造成患者不安。显然小护士上学时没有好好听课。不过随着时间来到了凌晨3点多，当女主也准备小歇一会的瞬间，她也听到了一阵奇怪的声音，然后顺着声源寻找，她就再次来到了这间用品室。推开门的瞬间，女主惊讶了，之前明明被她关闭的风扇不知道在什么时候被打开了。她下意识走上前去想关掉风扇，没想到那古怪的声音突然响起，女主被惊猛地收回了手。再转身，她惊恐地看到自己背后不知在何时突然出现了几个正在忙碌的护士。女主想上前打个招呼，可猛然发现他们身上的制服与自己很不一样，所以不用合计，她知道自己装鬼了。她想马上离开这里，却因为不小心撞翻了垃圾桶。女主暗道坏了，果不其然，再回头她就发现那2个护士已经来到自己身后，并对自己说，之后女主自己也忘记了护士守则，大半夜的在医院走廊内奔跑。显然她这个情况惊到了护士长。之后面对护士长的询问，女主说出自己所见的情况，于是她就从护士长口中知道了一件有关这间医院的秘辛。原来这家医院在战前曾是结核病医院，那时这种病不但是不治之症，并且还容易传染，当时有很多护士就因为感染不幸身亡。所以女主明白，她看到的可能就是当时染病去世，并且还忠于职守、爱岗敬业的护士吧。想明白一切，女主突然就不觉得怕了。之后的某天，当那名小护士再次经过这里时，她又听到那阵诡异的声音。当她走进去看到风扇打开，她就想关上，正巧女主路过看到这一幕，于是她阻止了她。そのまんまで。成仏させることが本当に良いことなのか、私には分かりません。ただ同じ看護師としてこのまま仕事を続けさせてあげた方がいいのかもしれないと、そんな風に思ったのです。